好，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非常高兴再次来到富强教会和我们一起敬拜。我上一堂在台敬拜的时候，就深深感受到这是有神同在的教会，圣灵在我们当中运行。感谢主我们过去有历代几任的牧者，他们就用心在这边从神领受意象，带领我们富强教会走向一个真的是丰富强盛的教会，阿们吧，阿们那我们更感谢神在这10年来项目师长当中带领我们我相信神有给我们更大的一个意向跟托付那我们就一起同心来努力，让富强教会成为长老会一间指标性的一个教会。今天也是新主圣经学院的纪念主日他们要在这边也代替他们向大家请安致谢谢谢大家对新主圣经学院的一个关心。新主圣经学院当然现在没有像神学院这样招生，但是他专门在做平信徒信徒的造就工作也提供给牧者有一个必经的一个地方在那边能够就是休息多休息来重新得力这样子请弟兄姐妹继续来关心。好，那我今天要在我们教会这样的一个培灵会当中，我跟大家分享，其实这早上这2讲回到起初的呼召跟回到起初的教会，是我牧会45年来很深刻亲身的一个经历亲身的一个经历我早上第一堂跟他分享的就是说在我们长老会这样一个传统信仰里面，难免会有信仰就慢慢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失去生命力，或者是软弱跌倒或者是慢慢从恩典里面这样失去那个动力这样子我们要怎样再回到那个起初的呼召起初呼召是我们一个力量的一个动力的一个恢复来源这样的。那第2堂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回到起初的教会回到起初的教会那到底我们回到起初初代教会是怎么样一个教会？那我们也来看看神在我们教会里面的一个心意是什么这是我第2堂要跟大家分享。我们首先一起来祷告。就是我们敬拜的时候，我们相信你的灵在我们当中运行，你在我们当中设立宝座，我们渴望与父我耶稣相遇，我们也恳求真理的圣灵引导我们明白你向我们启示的真理。求主你透过你的仆人的口，成为你话语的出口。主你来对我们说话。主你引导我们明白我们怎样来回应你的呼召。主谢谢你，谢谢你，垂听祷告，奉靠耶稣的圣名，阿们。好，教会最重要的使命是什么？我们知道当然是传福音嘛，对不对好来，不过现在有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要大家来思考一下，福音要达到的目的是什么？如果问人家说你们基督教主要的你们基督教主要是在传什么主要目的是一般宗教是什么？大家都很清楚，宗教都劝人为善宗教都一样，都劝人为善这是一般宗教的看法他们的目的就是劝人为善。好来，那如果有人问你那你们基督教的目的是什么？你可不可以用一个简单的话来回答一下？是什么？来，好，就我们福音的目的也很清楚了我们也很清楚。耶稣说：“我来是叫人得生命，并且得了更丰盛。”好，这个就是福音的目的。福音的目的是什么样？给人新的生命，改变人生命。好来，那给人新的生命，改变人生命，是我们能够做得到的吗？
当然不是。好，那现在我们教会长老教会160年的历史，慢慢的怎么样？好像失去了那个动力，失去了那个生命力。我们很感谢神，我们富强教会，就在长老会里面还算是真的是很富强的一个教会。但一般的长老会，特别是在乡下的教会，当然人口外移了哈，少子化当然有影响，但是的确我们面对的一个是很大的一个挑战，虽然我们1200多间教会，但是有1半以上的教会是50人以下的教会。好，那教会软弱的原因在哪里？教会一直失去这个福音的动力，原因在哪里？所以我们就要面对的一个教会，今天我们的企业，你如果不转型，传统的产业如果不转型就被淘汰即便高科技的产业，你如果没有不断的更新、不断的变化的话，也是一样，马上很快就被淘汰。那今天我们教会如果不去正视问题，没有去做所谓的更新转型的话，还是一样会面对很多的难处。当然，这个不是只有我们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这是普世的教会都一样。耶稣那个时代的教会是犹太教，犹太教也是从上帝得到第一手启示的。上帝在以色列百姓的历史里面，神直接向他们显现，向他们启示，对他们说话。但到耶稣那个时代，耶稣怎样批判、责备当时的犹太人、上帝的选民，怎样责备那些宗教人士、法利赛人、文士、经学教师，怎么样？然后你们用你们嘴唇敬拜我，你们心却远离我。有嘴无心然后耶稣责备他们，像坟墓里面的臭骨头，坟墓盖得很漂亮，但里面是臭骨头。意思说，那个信仰已经失去生命力。一个传统的信仰，尼固毁亲了后，他就慢慢失去生命，因为他信仰已经仪式化了，行礼如仪。他们我来做礼拜但他们是在守一个宗教礼仪，遵守一个宗教的规条而已。但他已经失去那个整个信仰的本质，信仰的生命力这样子。好，在这情景里面怎么办？传统信仰怎样子更新？我神学院毕业出来的时候，开始几乎我80年代那个时代，开始韩国纯运宗教会，哇，那个朝圣团，然后禁食祷告然后接下来敬拜赞美进来，然后再来禁食祷告敬拜赞美进来，然后接下来又是吧？哇美国的马安东教会的跑垒的系统然后再加上接下来又有新加坡的坚信教会的那个细胞小组再来还有那个加拿大的送钱内在医治再来还有韩国的双语培育的系统。哇，我很认真去学习我很认真学，然后学了以后我也言之言未搬回了教会里面，但发现到说，哇，我这么认真学，也言之言未搬回了教会里面，但是奇怪，好像就是水土不服。人家做得起来，而且人家
的确也做得很成功，然后他们也毫无保留的，哇，规个功夫都放好了，教材给你，什么都教你啊！但我奇怪，我的教会这样做啊，为什么是做不起来？你知道圣灵就开始引导我。那我说，你去看一下，初代教会是怎样从犹太教转变过来的。我就发现到2个很重要的关键。以门徒为例，耶稣的12个门徒，在还没有跟复活的耶稣相遇之前，请问这些门徒可以不可以用？耶稣用尽心力3年半，集中精神就栽培这12个门徒，因为他全部的寄望把福音传遍全天下，就寄望在这12个门徒身上嘛。但是我请问一下，在这些门徒还没有跟复活耶稣相遇之前，这些门徒能不能用？可不可以用？你们大声不要讲，没关系，能不能用？当然不能用，而且完全不能用。对，我们都很清楚知道嘛。在耶稣被钉十字架之前，前1个晚上，他们还要修机的这多哦，眼看耶稣民调这么高，明天铁定当选，然后他们就在分赃。哇，耶稣，你让我儿子哦，一个做立法院长，一个做行政院长哦。哦，啊，其他的门徒啊，哇，啊，规划拢我拎到旁去。对啊，这个，哎，我讲这个场景一点都不夸张哦。然后再的否认耶稣、出卖耶稣，对不对？哎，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门徒，他们虽然有跟随耶稣，也有接受神学院3年半的训练，而且也接受差遣，但问题是这一群门徒完全不能用啊，完全不能用啊，因为他们各怀鬼胎，他们都照着他们期待的，有他们的自己的梦想、自己的期待在跟随耶稣啊。所以这些门徒根本不能后来奇怪初代教会怎么变？怎么突然间变来的？哇，我们读使徒行传好羡慕哦，对不对？那初代教会是怎么的？就经历2道手续，这2道手续是所有传统教会更新转型必经的过程。第1道手续是什么？与复活耶稣相遇。这就是我早上第1堂跟弟兄姐妹分享的，与复活耶稣相遇。当他们跟耶稣相遇之后，他们生命改变了。他们发现耶稣不是原来他们所期待的那个政治弥赛亚，耶稣是主，耶稣才是真正要来的救世主，而且他不只要当救主，更是要当生命的主。门徒跟他相遇之后，生命改变。好，生命改变之后呢，他们当然迫不及待要去传复活的耶稣。但是耶稣跟他休蛋了，在耶路撒冷等候应许的圣灵。为什么？因为怎么样？一个人凭着感动冲动，动如故啊！对，这一群门徒与复活相遇之后呢，一定有一股感动冲动，要赶快去传复活的耶稣。但耶稣说，在耶路撒冷等候应许的圣灵。因为只凭感动跟冲动出去温戏耶，是吧？动美固了，凭着感动冲动出去，因为怎样出去如羊入狼群啊，对不对？你要遇到的困难挑战多大，所以只凭着感动冲动，那撑不了多久，要等候应许的圣灵。然后《使徒行传》1章第8节应许说，当圣灵降临，得着能力，就又有力量做见证到地极。《使徒行传》1章吩咐，在耶路撒冷等候应许的圣灵。《使徒行传》2章怎么样？照着耶稣所讲的，他们在祷告的时候，五旬节圣灵降临了。圣灵降临了，当他们经历圣灵充满，经历得到圣灵能力，
使徒行传第3章开始，门徒彼得、约翰经历这2道手续，与复活耶稣相遇，生命改变，经历圣灵之后，哇！彼得一讲到3000人信主，初代教会诞生了。初代教会诞生了，好来，那初代教会诞生之后，彼得、约翰怎么样？他首先回到圣殿去参加祷告会，我把它形容作他回到自己的母会去。他回到自己的母，好，他回到自己的母会去，发生了什么事情？就我们今天所要跟大家分享的《使徒行传》第3章。第3章，他回去自己的母会，就是过去常常安息日去做礼拜啊，平常也经常去那边做祷告的圣殿。那在圣殿美门发生了一件事件，就是瘸腿起来行走的这一件神迹。那我姑且把这间教会称作美门教会，好不好？哦，那好，来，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教会。我把它形容，这是彼得、约翰的母会。那这个教会的情形是怎么样？当时的一个情形是怎么样一个情形？我跟大家来解析一下。第一个，它的门有一个门叫做美门。好，那我们就把它想象中，它一定有很漂亮的礼拜堂，哦，它一定建立的可能就富丽堂皇这样一个很漂亮的圣殿，然后很漂亮的圣殿很漂亮的的礼拜堂。好，来，那这个是教会有很好的一个建筑。好，来，第二个呢，这个教会呢，我把它形容这是典型长老会的神学，他很认真努力的做社会服务、社会关怀，他做弱势救济、爱心救助的活动，他允许一个瘸腿的天天在教堂门口求乞。我不知道我们富强教会，神给我们这么多的恩典啊！如果说每天一开门的时候，门口都一大堆那个街友在那边等着要来吃中餐，等着要来教会供应他中餐。我不知道我们教会能不能接受？你们不需要回答了哈我宗教教会就不能够接受了哈。不是不给他们吃，而是怎么样？我们原来有吃中餐，而且我们教会宗教会庭院很大，所以中餐的时候在大庭广场里面吃饭，所以当然街友这些那个游民他们一定会知道嘛，一定也会有风声嘛。哇，这个教会礼拜天中午都有供餐，所以他们就来了嘛。当然我们教会给他们吃没有无所谓，但是问题来了，你知道我长子会竟然长子给我提出来说，牧师，我们不要再给这些街友吃好不好？这不是我们教会应该的吗？我饿了，你给我吃，这不是耶稣说的吗？但他们反对的原因是什么？反对什么？臭嬷嬷啦！他们没有办法接受这些街友跟我们一起排队在那边领餐呐。我们可以给他吃，但是我们就没有办法接受跟街友一起。好，所以我要讲说，这个教会不简单呐，他天天允许一个生来瘸腿的在正殿门口求乞啊。换句话说，这个教会是很努力从事社会关怀的教会。是，就我们今天来讲说，我们长老会在这方面做得很好，我们从事社会关怀，我们从事长照2.0，我们做很多课外伙伴，我们做这些社会救助的工作。好来，这是这个教会，我们看到很美的一个地方。再来，这个教会他们不仅从事社会服务、社会关怀，我们知道，当一个教会要做社会服务的时候，基本上都要怎么样？要有人嘛，
要有志工，去配搭嘛。所以你一定要有一群爱心的志工，爱心的基督徒做志工才能够做起来嘛，才能配搭。那你看这个教会呢，他有爱心的基督徒配搭，不管是一个人天天去把他抬来，还是说一群人轮流去抬，都是不容易的，对不对？都是不容易。来，更难能可贵是啊，圣经记载说，彼得、约翰是下午3点钟祷告的时候去。这个教会不是一个礼拜只有礼拜3晚上祷告会，这个教会是一天祷告3次，早上9点钟一次，中午12点一次，下午3点钟，他就开放教会礼拜堂，让人自由进来祷告。你讲好来，请问一下，这个是那个我称为美门教会的一个现况。请问这样的教会漂亮不漂亮？您大家当声讲下一下，漂亮不漂亮？漂亮嘛，当然很漂亮，要倒一车很难得的一个教会。但问题来，这个教会有没有发现到一个很大的缺憾？所以像第4章记载说，那个被医好的生来瘸的40几岁，换句话说，教会帮助这个瘸腿的40几年，但问题是这个瘸腿仍然瘸腿。问题是这个瘸腿仍然活在一个伸手向人求乞的一个可怜的光景里面，他的生命没有被改变，他的灵命也没有被建造，他仍然还是一样倒底下在给你拖。教会所能给他的只有金钱的救助，不是生命的改变。灵命上，请问这样有没有达到福音的目的？很显然没有嘛，对不对？那这个教会欠缺的是什么？一定有问题嘛？一定有问题。这个教会所欠缺的是基督的福音，是圣灵的工作。意思说，主的灵在我身上，因他用膏我，叫我传福音给贫穷人，差遣了报告被掳得释放，现得看见，受压制得自由。是神的灵在我身上，才能够做出这些事情出来。好，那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这瘸腿的生命是怎么一回事？什么叫做瘸腿的生命？这个瘸腿的，第一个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样？圣经记载是他是被人家抬来的，是有人去抬他，他才会来的。他才能够来的。换句话说，他是捆绑束缚，身不由己。好，那在今天我们教会里面，我们面对的是不是很多瘸腿的生命？首先，我们见到就是在我们的四周围，在我们的社会里面，在我们所接触到的人，的确在我们社会里面有一群弱势的人。他们是需要去关怀，他们是需要去帮助，他们是需要去把他们抬来到基督的台前来的。所以这个才是我们教会需要去做这些社会关怀的工作。那另外，教会外之外，教会内是不是也有很多瘸腿的生命的会友？什么叫瘸腿生命的会友？他的确是病痛。他的确是没有办法来做礼拜，他的确是要我们去关心，要我们去探望的人。那还有一种，就是他在教会里面对信仰跌倒了、沮丧、挫折，或是教会让他失望，于是他离开教会了。这种人是不是我们也要去关心、去探望，才能够再把他怎么邀回来的人？是再来还有一种可能就是上帝给他祝福，生意很好，工作很忙碌了，所以他每个礼拜向上帝请假，所以你这个牧师长老就常常去有教才有的会有，是不是有这种会有，对不对？好，总之这个叫做瘸腿的生命，这叫瘸腿的生命。我请问一下，教会里面需要被抬的比较多，还是能够去抬人的比较多？
当然一定是需要被抬的比较多。那少数人去抬多数人，抬到最后怎么样？伊嘛卡生修嫩啊哈，他也没有力量再去抬了。好，这个是我们教会的光景。好，来，接下来第二，圣经记载说，这个瘸腿被抬到哪里？门口。好，问题就出在这里。他天天来教会，但是他问题是，他只有在恩典的门外，他并没有进入恩典的门内。耶稣说：“我是门，从门进来的才是他的羊，从门进来才得到草料供应。”但问题是，他来到教会，但只是在门口。换句话说，他一直停留在恩典的门外，他从来没有跟耶稣建立过生命的关系。用我们今天白话就是，他没有邀请耶稣进入他的生命，做生命的主。以至于在恩典门外，就今天在我们教会里面，是不是很多也有很多？虽然他有来教会，但他来教会是参加宗教活动，他把教会当成社团，他从来没有认真的思考我跟耶稣的关系是什么关系。而且这样的人，他一直都徘徊在恩典门外。他并没有进入恩典门内，所以这样子的人，他怎么样子去经历耶稣，很难，很难，因为他一直在门外。好，第三个，在这边我们看到，这个瘸腿的，通常一般身障的人，上帝很公平，给身障人有某种的缺憾，就是神就会给他补足他不足的地方。通常有身障的反而这样，他的手艺很灵巧，他的智慧，他很聪明，他的智力很高，对不对？哇，他可以做很多其他的事情，但只是他没有行动的能力这样子而已。所以我把他形容瘸腿的生命就是这样，听到而没有办法行道。那在我们教会里面，我们很多的时候的信仰，我们是不是也在这样的一个光景里面？我们每个礼拜来听牧师讲道，我们听很多信息。上一季牧师讲，下一季我们就知道他要讲什么。但是问题是，我们听了这样道，我们有没有感动？我们感动之后，我们有没有去行？如果我们有感动，但是确实行不出来，或听了很多的道理，这些道理瞬间都只是变成知识性而已，那听很多道理变成知识，却没有行动的能力，那这样也就如同瘸腿的一样。今天我们教会在传福音上面最困难的就是，你有没有见证出来？你有没有见证？你如果有见证的话，你自然而然就吸引人过来，对。我们很多时候人家不信主，是因为他看到某某基督怎样，某某基督怎样，所以这个就是听到而没有能力去行道的一个情况。来，第四个，这个瘸腿的生命是怎样一个生命？当彼得、约翰与复活耶稣相遇，经历圣灵之后，他回去看这个瘸腿的，当然他就从一个新眼光来看这个瘸腿的。他看到这个瘸腿的可以改变，但问题是，当彼得、约翰要跟他说：“你看我们，你看我们”，意思就要转移他的注意力，不是一直伸手求乞。彼得期待他能够有一个期待。但是问题是这样，圣经记载说，他就指望从彼得要得着什么？请问他指望从彼得要得到什么？一定还是这样，指望得到金钱的救助吗？这是很自然的。他只满足于，因为已经40几年了嘛，他已经很习惯，我来就是要求乞嘛，他已经很习惯伸手向人家要的一个生命。
光景、生活形态的嘛。所以呢，我现在当彼得说：“你看我们说，他一点期待都没有，他的期待只是你能不能给我更多的金钱。”我相信他也不敢奢望他能够起来行走。他满足于现状，他不想任何的改变。好，那今天我们教会，我们生命的光景，是不是也停留在这样一个层次？今天多少的教会就是失去了意向，他们只满足于哇，弟兄姐妹，你兄我弟啊，大家人平安平安就好啊。他们只满足于团契里面的那种温馨温暖，但却没有想到我们教会能不能为神做更大的事情。我们是不是期待能够有更多的人进到恩典的门内？我们这样满足于现状。好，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个就是我所谓的瘸腿的生命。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这个教会是什么样？变成一个令人遗憾的教会。怎么讲？它只有漂亮的礼拜堂，但里面却充满着心灵瘸腿的会友。他是有在做社会服务的工作，很努力在做社会，但是确实没有办法改变人的生命。那这样子的话，那只是一个典型的社会福音。好，这是这个教会的一个情形。好，来，那这个教会怎么改变的？这教会怎么改变的？这段经文也是我的牧会神学，我就从这段经文里面，我1980年我到澎湖去服事，我去那边神就给我这样的一个教导，我从这段经文里面体会到一个正确的福音策略，也就是所谓的3合1的一个福音事工。那这个叫什么叫3合1的福音事工？这个是美国富勒神学院很有名的一个教授，叫做 Peter Regan， 他讲的3P 布道，他的3P 布道叫做同在式的布道、宣告式的布道跟降服式的布道。那这3种布道的方式呢，我把它套在这个使徒行传第3章里面，刚好是一个非常整全的一个福音策略。怎么讲呢？同在式的布道就是耶稣基督道成肉身的神学，就耶稣他不是高高在上、遥不可及，他是道成肉身，成为人，来到我们当中。他走遍各乡各城，看见人流离失所，如同羊没有牧人，耶稣就怜悯他们。这个就是道成肉身的神学。好，那今天这个同在式的布道，就是让人感受到耶稣在我们当中。也就是说，教会要去表达对这社会的关心，对这些所谓弱势团体的一个爱心的一个关怀。那这个是我们长老会里面最强的，这是大家公认，这是我们长老会很强的神学。我们长老会都一直在努力。今天全台湾即使在偏乡的教会，也都努力在做这个部分，就是要在做社会观的，比如说我们教会里面很多做长照啦，做课务班啦，还有做这些弱势的关怀、弱势的救济这些，这个就是所谓的同在式的布道，也就是今天这个美门教会，它原本就是只有在原本所做的。但问题来了，今天50-60年前，人家讲说最有爱心的宗教是什么宗教？50-60年前，人家讲那个就有听心的宗教是什么宗教？人家会毫不犹豫跟你讲基督教，对不对？那今天呢？今天人家讲有爱心的宗教，虽然
基督教没有否认啦，但问题是怎么样？更多人家会讲慈济，讲一贯道，对不对？对，因为他们财力、人力资源都很大嘛，所以到哪里有灾难的话，人家看到的就是慈济，就是一贯道这样子。好，那这样我要讲的就是说，今天我们教会这种同在式的布道、爱心观，这是我们基本要做的。但是如果说我们只有停留在这个层次，你做不过其他的宗教，对，因为其他的宗教财力、物力、人力比你更多嘛。再来，今天有很多社福团体，你专业做不过他们，因为社福团体都是受过专业训练的社工，他们有专业的背景，他们有专业的训练，所以我们教会要做这方面我们努力在，但是我们也做不过他们。再来，还有政府也很努力在做这个所谓的社会服务、爱心救济这个层次所以今天如果说我们教会仍然只有停留在做这个层次，其实很难去得到人，很难去得到人我1980年我到澎湖去，我就是在那个偏乡的地方，从老到少服务到，就是一条龙一条边这样服务到底这样子。但是问题是，只有叫好不叫座，人家很肯定你的，人家也很赞美你做的。我离开澎湖，乡长给我送行呢，乡长给我办那个欢送晚会，给我匾额呢。那意思就是说，人家很肯定你在那边做，但是问题是要借着这些来得人，不容易，很难。好，那怎么办呢？那怎么办呢？接下来就是彼得，当他以父和耶稣相遇，经历到圣灵之后，他回到这个教会，我们可以看到，他提升了这个教会的福音层次。他在这个教会原有同在式的布道、爱心观的基础上面，他进入了把这个教会提升到宣告式的布道，也就是所谓的传讲耶稣、宣讲耶稣。彼得怎么讲？彼得跟他说，这个瘸腿期待他从他得到金钱，但彼得却跟他说：“金银我都没有，但我把所有的给你，奉拿撒勒耶稣基督的名吩咐你起来行走。”就在这边，彼得等于是跟他讲了一篇简洁有力的道，他已经跟他传讲一篇非常简洁有力的信息。他说：“你要的金钱，我真的没有办法给你，因为我已经3年半没有捕鱼了，我口袋空空的。”我没有办法照你期待的给你，但是今天不一样，我愿意把我所有的给你，我把我人生中最宝贵的东西给你，那是什么东西？就我与父和耶稣经历，我与父和耶稣相遇了，他改变了我的生命，他也可以改变你的生命。我经历到了圣灵充满，我看到了圣灵所带来奇异的事情，他今天也可以让你起来。我相信可以帮助你起来行走。接着，我们看到彼得就在那边为他祷告服侍，奉拿撒勒耶稣的名吩咐你起来行走。彼得在那边做一件事情，就他把耶稣传讲出去，然后为他做服侍的祷告。这个就是所谓的宣告式的布道。所以今天我们教会里面，今天这个是我们今天教会欠缺的，就是这个层面。我们长老会已经有很好社会服务的基础，透过社会服务接触到需要福音的，接触到弱势者。但是问题是我们教会欠缺，我们做社会服务事工，义工就可以，但是你要把这个社会服务事工提升到福音事工，你需要的是福音志工，而不是只有
爱心的义工。你听懂吗？社会服务需要爱心志工，但是问题是我接触到了弱势者，接触到这些的确在社会弱势，唯有耶稣才能够帮助他，唯有耶稣才能够改变他们的啊。那谁去传讲耶稣？谁去告诉人这些耶稣？就需要福音志工。所以教会今天这是我们今天教会在长老会，我个人的观察，很欠缺的一个部分，就是福音志工。就有一批志工接受训练，他会跟他讲见证，他会跟他传讲耶稣，他会跟他做服事的祷告，服事的祷告。教会欠缺就是这一批人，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彼得，他回去之后，他做了这件事情，他提升了这个教会福音的层次。好，接下来我们继续看，接下来我们看，已经有爱心关怀基础，接触到需要福音的人，然后彼得也把福音讲了，是那这样这个人就可以起来行走吗？当然也不行啊。接下来唯靠圣灵，就依靠圣灵能力。好，所以接下来就是当我们有爱心关怀基础，去触摸到一个人的心，再来我把福音传讲出去，把耶稣告诉他了，接下来我们就期待圣灵在那里运行。那很奇妙，就你可以发现到，彼得他照着他的本分，把福音传讲，然后为他祷告服事的时候，那个人起来行走了。那起来行走之后，众人就讶异圣灵所做的事情。好，这个就是我所讲的三合一的布道。同在式的布道、宣告式的布道、降服式的布道，这个就是要有爱心关怀，然后宣讲基督、介绍耶稣、宣讲福音，然后在这两个基础我们尽了我们本分之后呢，圣灵自然而然就在那边工作，圣灵就在那边彰显他自己的作为。好。那我们来看彼得如何改变这个教会。我们看到他回到这个教会去后，每一个教会一定有很多的挑战困难，更是有解决不了的问题。那今天我们面对教会很多的困难、很多的问题，我们常常他看莫雷修，就是一直要去解决问题。事实上，教会的问题，你不要期待没有问题，你不要期待没有问题。教会是一个问题解决之后，另外一个问题就出来。但要怎样子让教会的问题自然而然的减少，就需要关注在人的需要上面。像一个教会，如果这个教会不断有新人信主的时候，那个教会很多问题就自然解决。这是我很深的一个经历。好，那我们看到彼得回去，这个教会长期以来，我刚讲说，他已经失去了生命力，已经没有福音的动力了。他只是在行礼如仪，死气沉沉。那这个教会，你怎么去改变它嘛？彼得回去，他关注在人的需要上面，他去帮助一个人去经历到圣灵，帮助一个人去，然后他抓住福音的中心，勇敢的传讲耶稣。接下来他积极为这个人祷告服事，圣灵自然运行。当人看到神迹，当人看到一个人生命的改变，自然而然的，这个教会就吸引人，这个教会就怎么样？问题就慢慢减少，问题就慢慢解决了。好，这个是彼得在这个教会所做的。好，来，那现在问题了，要怎样子？最重要是经历圣灵的大能，要怎样去得到圣灵能力的一个秘诀？
我个人从彼得所说的这4句话里面，一个很深的体会啊，这也是我在澎湖的时候去经历到的。第一个，他说金银我都没有。事实上，彼得所讲的不是只有说他没有金银，其实他是在说我一无所有。你要的金银，我不仅没有。彼得事实上是在跟他讲，我连口才学问也没有，我也没有什么学历，我也没有什么本事，我一无所有。是在这边我们看到彼得，他承认他一无所有，或者说他倒空自己，他破碎自己，他承认他什么都没有。当一个人谦卑承认我什么都没有，神才有做工的空间，圣灵才有运行的地方。这个就是彼得所说的金银我都没有。今天我们看，我们为什么好像接着说，好像圣灵能力一直没有在我们教会，一直没有在我们身上？为什么？因为我们这样子，金银我们都有啊，只是没有圣灵的能力啊。但是彼得他承认他一无所有。当他谦卑、倒空自己、破碎自己，承认一无所有的时候，圣灵就工作，圣灵就工作。来，第二个，他有一颗积极愿意给人的心。我把我所有的给你。当一个人就很迫切要把他拥有的给人的时候，那彼得有的是，他有的是耶稣，他有的是经历圣灵的大能，他很迫切要把这样的一个经历给人的时候，圣灵神就加添给我，甚至说有的还要再加给他，没有的连你原本有的要把你拿回来，就是这种意思嘛。所以当彼得他愿意给人的时候，神就加给他。加利利海为什么成火海？为什么遗产那么丰富？因为约旦河流下来的，它继续往南流，它成为一个活动火的海嘛，火的湖所以湖里面遗产就很丰盛。但问题，约旦河继续往南流，到黑海没有出口，死海没有出口，那个死海盐分非常，所有的生物到那边全部都死掉，就是啊，所以今天神要我们当一个流通的水管，而不是要我们当一个水桶。你当一个水桶的话，那个水填得满满的，1个礼拜就臭水了嘛。但当水管的时候，它成为一个流通的管道这个就当我们有这样一个心愿的时候，神的能力就临到神就加给我们。第三个就我们知道我们是有权柄的，彼得知道耶稣给他权柄。耶稣给他天国钥匙，你在地上捆绑，他在天上捆绑；你在地上释放，他在天上释放。所以彼得呢，当他破碎自己，积极要跟他讲，他就应用这样权柄，奉拿上耶稣的名吩咐你起来行走。所以祷告不是只有苦苦哀求祷告可以宣告、吩咐、命令。这是彼得他知道他应用权柄，最后呢，就信心的行动。当他破碎自己，积极分享。他应用权柄的时候，我们就看到，祷告的时候吩咐他起来行走，神迹就发生了。好，这个就是我在澎湖很深的一个经历，就是这段经文这段经文成为我45年来牧会的神学。我45年前我到澎湖去服事的时候，我就很纳闷，到底福音怎么传到澎湖的？我很纳闷。我去的时候，白沙乡有6间礼拜堂一个小小的乡镇骑奥多拜5分钟就1间礼拜堂。我就很纳闷。我去的时候已经是福音到那边90几年了。我90几年前
福音怎么能够传到这边？教会怎么有办法在这边建立？我就去问会友，我就一户一户去问，你告诉我，你的爸爸妈妈、你的阿公阿妈安怎来信耶稣的？我问完1000之后，得到的结论是4个字：神话连篇。什么意思？都是神迹奇事来信的。夏牧师他们七美下家就是这样子啊，也没有人到七美去传福音啊。圣灵神迹自然在那边展开哦。我们下家是林三人结工做啊，结工做啊哈。哇，就奉以马内利里面开始一遍赶鬼啊，就这样子啊，哦，我问了1000之后，我懂了。我知道在那种地区，我再努力做社会服务工作的话，不是没有用，而是说不可能得人，唯靠圣灵。那神就开始让我在那边经历，我在那边带领的这个信主的我来讲这个故事给你们听。这个是澎湖，我们知道港口一进来就一间大庙，这是每个村庄每个港口都这样。那个是我那个村落的大庙，那上面那个是那个大庙基统的母亲，她60岁癌症末期，她自己找来教会哦。伊讲我切心要来信耶稣，台语恁听有无？叫做切心要来信耶稣，就是他对他的民间宗教信仰非常的失望绝望。他的先生是当时议会的理事长，澎湖1岁，县长接下来就是他。他的儿子是基统，那他说他们家没有平安过，所以以切心要来信耶稣。好，那他来，我长话短讲哈，他来信耶稣之后，后来没有多久，他就躺在床上动弹不得了，没有办法起床了。他要受洗，我就鼓励他，小罗，我给你，咱个主求后，跟主求，让你能够礼拜天来教堂，来礼拜堂洗礼。我是在鼓励他啦，没有想到他把这话就跟他我讲那个澎湖那个村庄都很密集嘛，厝边隔壁规庄人拢就哇，马上传来说，你乃让礼拜日行落去教会说的，阮全庄的人拢缀你来信耶稣。哇！我听到时哦，皮出，你知无？我还所以说我是不能够让他起来行走。我本来只是在鼓励他而已哦，我菜椒才团的嘛，我只是在鼓励他而已啊！他讲这要怎么办？我第一次去禁食祷告，我就草席拿着到瓦桶、涵杠，因为我好几天礼拜堂嘛，我就到那边去禁食祷告3天，第一次生平，第一次3天禁食祷告。进来祷告的时候，彼得这句话就进来了，挥之不去，然后信心就开始一直膨胀，一直膨胀。哇！那我第3天就直接到他家去，然后吩咐教会长老说，还是在教会里面准备给他受洗这样。我直接到他家，我去的时候看他躺在床上，哇！我不是会花起来，那个信心鬼拢飞起来了。哇！怎么办？我没有办法，我就跪下来，又继续跪下来，为他祷告。祷告完了，我也不敢跟彼得讲，我不敢向彼得讲，吩咐你才行走啊，我也不敢这样讲啊，对不对？结果没有想到，他竟然跟他媳妇讲，3口甲兄兄来，他就衣服裤子就自己穿起来，然后就走入到教堂来，就这样子。当然，有人会认为说那个巧合了，但是对我来讲是一个多大的鼓励呀！那神给我们1年的时间，1年之后，这个老太太才蒙主恩召。蒙主恩召前一个晚上，我们还到她家去做家庭礼拜，她还跟我们有说有笑。到第2天一大早，让基统儿子来给我敲门，
他说牧师，我妈妈在你们昨天走的时候，她过世了。我就问他接下来怎么办？他说，因为他妈妈有交代他要用基督教仪式，但他从来没有答应过。但他却改变说，不是，我只要给我妈妈做基督教仪式。我说为什么？他说我的妈妈一定你们耶稣接她回去的。我说阿那讲，怎么讲？他说我妈妈断气的时候笑出来了。笑出来，然后从口袋里拿出一包麻灰出来，然后这是干什么？他说，因为他孝子，他怕妈妈挨磨痛，所以去买40节麻灰是禁药啊，他去买了一包麻灰，要给他妈妈止痛。当他从口袋里拿出麻灰来给我看，他说我都没有给我妈妈用到麻灰，所以我相信是我的妈妈是你们耶稣接走的，所以告别式的时候要游村庄嘛，在乡下就是这样啊，他就拿着一个大十字架往前面走，这样做完告别式，又村庄传来一句话啊，这边叫基督教赢去中关呢。但不是要赢这啦，但我们是在赢一个灵魂啦，感谢主这样子来，那这个也是一样，我在熬聊。这是19岁的孩子，骨癌，你看那骨癌竟然在大风。我每年请马偕医院医生去义诊，那个后面那个爸爸也是一样，一早来给我敲，说先生可不可以马偕义诊完后带医生到我们家去看一下我儿子。就那马偕的医生，我义诊我带他去，那个医生跟我叫到旁边去，跟我说，团德。迄我无度，你才有法度。你是医生，你就无度，我哪有法度？他的意思是说，那个没救了啦，就传福音给他这样子了，就传福音给他这样。他医生说顶多1个礼拜的时间，而且会情形很不好，会逼迫。他神给我1个礼拜，不1个月的时间，我每天去跟他传福音，每天去为他祷告。哇，这个孩子说很渴慕要回天家。1个月之后，一大早他爸爸又来给我敲门，说：“先生啊，阮囝唔知是不是破病到头壳派去黑白讲安尼，说什么今天晚上那个天使要来接他回去的，天使已经驾着那个花鹿车从天而降很漂亮的花鹿车，要来接他回天家。他父亲以为他胡言乱语，哇！他一讲，我就心里面我就很高兴啊，时候到了。就晚上我们就带着会友到他家去做临终礼拜，给他换衣服，换了衣服，他妈妈说这个孩子没有死，他会先死，但没有想到他妈妈给他换完衣服，最后一个扣子扣起来的时候，断气在他妈妈的怀抱。断气的瞬间，他妈妈说那个500斤的石头滚掉。那后面吗？我这2年都在回去澎湖，我都专程去看他。后面旁边那张相片是90几岁，妈妈现在90几岁，哇！听到我去，好高兴哦。他坚持要起来，坐起来跟着他，而且听到我声音，马上就叫出我的名字。马上就王牧师、王牧师真的感谢主。好，这个是后来我到板桥，我一天去探访，我会友告诉我，牧师隔壁这个家庭好可怜发生车祸，夫妇各断1条腿，我就马上到医院里面去探访。到医院去的时候，看到病床下面一个盒子。一个箱子，他说这个箱子是要装他的脚，而且是上1个礼拜就要寄了，但是因为他妈妈舍不得他寄，请医生延后1个礼拜，神救恩就临到。我去探访的时候，我知道这件，我跟他讲传福音，但传了1个钟头，他很难接受，因为他说：“牧师傅，我跟你讲。”我即马拢靠庙来甲救济咧，
说牧师现在都是靠庙在救助呢，他5个孩子嗷嗷待哺啊，最大的才国中生啊。然后我的父母亲都还，我怎么信耶稣？我说，问题是现在你无路通行啊，你没路啊，除了耶稣以外，你没有拯救啊，你难道不要试试吗？他熬不过我恳切的邀请，他接受了，他跟我节制祷告，完了我就扶着他的脚，这个是1个礼拜后的脚，原本脚是西底亚卡。脚全部都黑掉了，我就开始跪着跟他扶着跟他祷告，我跟他祷告完了怎么样？他祷告还没有，他先生坐在旁边，在那边拍手。啊，我就你是咧拍破啊拍啥物啊呢？伊讲老师，你看伊的骹盘，原本是黑色的骹盘拢乌的嘛，西底亚卡乌的。翻红颜啦，翻红颜，很显然就是血路通了，血路通了，你知道吗？第二天没有，第二天礼拜天，伊拐啊夹咧，客人家叫咧，转枪击啊！我那时候在板桥发生的是3楼公寓，他一转枪楼梯转枪击啊做礼拜。接下来我去参加总会的禁止祷告会，回去我直接礼拜四我直接到医院去，一进门就跟我说牧师，医生说我的脚不用系了。2天之后，礼拜6，这是礼拜6照的相片，1个礼拜之后照的相片。我们回到他家去除偶像，信主啊，然后在那边做家庭礼拜啊，那个脚就是1个礼拜之后的脚。后来2个受洗之后全家信。下面那张是2个夫妇到教会去做礼拜的情形。澎湖的服事让我领受3样恩膏，圣灵的恩膏，福音的负担，就是得人的喜乐，还有财务的祝福。这3样祝福一直跟随着我一生，我无论到哪个教会去，这3样祝福都跟着我到所牧养的教会。弟兄姐妹，这个原本的美门教会，从爱心救济的教会变成神迹启示的教会，从社会福音的教会变成改变生命的教会，从固守仪式的教会变成活泼敬拜的教会，从死气沉沉的教会变成充满活力的教会，从自顾不暇的教会变成勇于宣教的教会，从圣灵疑惑的教会变成渴慕圣灵的教会。弟兄姐妹，我知道我们富甲教会已经更新转型，但我相信我们不断的继续往前行，神会不断的加添祝福在我们当中，神也会不断的在我们当中看见他奇妙的作为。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我们起立来唱，好不好？我心人间卡波，主恩人救我，我心人切切恳求你，我心人生卡波，主的人充满我，我心人切切恳求你。再一次，我心人生卡波，主的灵充满我，我心灵切切恳求你，我心灵生卡波，主的灵充满我，我心灵切切恳求你。主，这不只是我们从嘴里的吟唱，更是我们从心里的渴慕。
主啊，我们知道除了你以外别无拯救，耶稣来叫人得生命。主啊，我们感谢你，你说主的灵在我们身上，我们可以把福音传给贫穷人，叫瞎眼看见，受压制的得自由。主啊，我们恳求的是将这样的恩膏临到富强教会，你浇灌在夏牧师及众同工的身上。主啊，让我们看到的是这个教会是在灵里何等富强，是能够把这圣灵的能力分给人的教会，也让这个教会让我们看见神迹奇事不断的运行，不断的产生，印证他们所传的道。主啊，祝福富强教会，也求圣灵天天充满我们。谢谢你垂听祷告，奉靠耶稣的圣名，阿们。好，请坐。